我之前咳了几天，吃了一些营养补充品，但是咳嗽就是一直没断根。后来我试了一个很简单的办法，就是用3种蔬菜来煮汤。准备洋葱、西洋芹菜还有樱桃萝卜。这3种蔬菜看起来虽然很普通，但是加在一起煮对肺炎和支气管炎却特别有帮助。洋葱可以帮助溶解呼吸道里面的粘液，减轻发炎，对感冒跟流感都很有用。西洋芹菜可以帮助清理肺部和肝脏的毒素，提高免疫能力。樱桃萝卜会帮我们把身体里面有病毒的地方清干净，这样子咳嗽自然就会慢慢好了。我会把这3种蔬菜一起放到锅子里面，用小火慢慢煮，一直煮到蔬菜变软，汤头变成淡淡的粉红色，这样子就可以。可以只喝汤，也可以连蔬菜一起吃，想要喝多少，想要吃多少都可以。我用的是 Neoflame 的陶瓷无毒汤锅，导热很均匀，不含重金属，煮出来的汤特别清甜又干净。最近我有开这个锅的团购，想要了解的朋友可以看影片下方的资讯栏哦。